哎呀，你都几容易的咯，咁就加只鸡蛋啦，炸，仲有一条油菜，当然唔少得我一只眼泪啊！哎呀，依家仲边有人知呢啲嘢噶？各位早晨，咦，做乜唔见咗人？镜头影唔到你哋嘅，做乜开咗机又唔见晒人啊？你班马骝去晒边？快啲出嚟啦！恭祝你丰收于天齐，庆贺你新神快乐，年年都有今日，岁岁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記得嘅，好啦好啦，乖啦乖啦，算你哋啦。師傅，吹蠟燭，隔住咁樣點吹蠟燭啊？咁我哋幫你吹啊。食蛋糕，你速遞翻嚟香港俾我食，我就有得食啦。哎呀，嗱嗱嗱 ，OK OK， 你哋中意食蛋糕，你哋食曬佢，但係咧落咗糖先慢慢食 ，OK？ 嗱，你撐，你是地撐。撐在香港是不是很少跟陌生人聊天的，但是那天在学校有一个穿着学会 T 恤的人走过来跟我说 Hey you, would you like to play football with us? 那我就想着见识一下英国的足球，我就说了 OK OK。谁知道当我踢完场球的时候，我才发现原来他们全部人都不是跟我读同一间学校的。那时候我才知道原来不穿校服我们根本就分不清哪个才是我们的同学仔。不过就算是这样，将来如果再有人找我去踢球的话，我都是会照去的。是你呀，又赖我。